第二页，首先第一点，我们这边可能要关注一下哈，这个首先第一页已经把这个图表练好了，几点日落视角很清楚，怎么样？德贤，他怎么样了？3天3夜了，他就是不吃不喝。 喂，武鹏。喂，徐凡，那个我跟你说，最近特别忙，改天跟你联系啊。不好意思啊，我把电话调静音了。不好意思啊，我们继续啊，来看一下。 今天的不签约真的非常高兴，表现不错啊！今天能够成功签约，少不了你的一份功劳。我没有看错人呐，今天晚上的庆功酒啊，你可得多喝两杯。感谢董事长给我机会，我有很重要的事儿得请假出去。那怎么行啊？晚上大家都一起去，怎么能少了你呢？到底发生什么事儿了？我的狗病了，很严重，它是我的家人。 你的狗？哦，它是不是叫微笑啊？您怎么知道？那这样吧，我安排司机专程送你去。